主后2026年2月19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用祈祷甲上帝领求伸冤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诗篇109篇第19到31节。现代台语版圣经诗篇第109篇，台笔的诗交予圣乐长。我所称赞的上帝啊，求你毋通静静，因为邪恶奸诈的人开喙攻击我，因用白贼的舌对我讲话，因用怨恨的话包围我，无缘无故攻击我。我听因反转做我的对敌，我犹豫为因祈祷。因对我用歹报好，用怨恨报仁爱。求你派一个歹人管辖因，派一个对敌徛伫伊正边控告伊。求你，互伊伫审判的时受定罪，互伊的祈祷嘛算做罪。求你，互伊的性命紧结束，互别人代替伊的职位。求你，互伊的囝儿变做孤儿，互伊的某变做寡妇。求你，互伊的囝儿四过求乞，对因的破厝，互人赶出去。求你，互祭主抢伊一切所有，互抢运人抢夺伊劳苦得到的财物。求你，互伊无得到好款待，无人可怜伊的孤儿。求你，互伊的后代断绝，伊的名字受撤销，无传到下一代。求上主为记得伊祖先的罪恶，互伊老母的罪过无得到撤销。求上帝，互因的罪恶不时伫你面前，互因的名对世间消灭。因为伊无想要施怜悯，反倒压迫散车困苦的人，害死伤心的人。伊爱咒诅，愿咒诅临到伊；伊无爱祝福，愿祝福离开伊远远。伊用咒诅做衫穿，咒诅就亲像水入伊的腹内，亲像油入伊的骨。愿这个咒诅做衣服，穿伫伊身躯，做腰带不时甲伊下条条。这就是伊对上主所受的报应。伊是我的对敌，用歹话攻击我的性命。至高的上主啊，求你因为你的名的缘故，好款待我，照你至善的慈爱牵救我。因为我散赤困苦，我的内心受伤，我的血受亲像日影渐渐斜，我亲像草莓，互人搬掉。我因为见者脚头有酸软，我消散落目。我受因诽谤，因看到我就害头。上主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帮助我，照你的慈爱拯救我。互因知，这是你亲手所做，是上主你所做的。因虽然咒诅我，你会赐福予我；因起来攻击我的时，会拄着见效。毋过你的仆人会欢喜。求你互我的对敌用名辱做衫穿，用见效做袍满。我要用我的喙大大感谢上主，我要伫众人的中间称赞伊。伊要徛伫散赤人的正边，叫伊脱离判伊死罪的人。用祈祷甲上帝领求伸冤。伫古代，百姓若是受到冤屈，往往学得透过正常的官方听词得到伸张，因为地方的官员可能因为贪污就偏袒有权势的人，
所以有一种特别的方式叫做拿轿申冤。当朝廷中大官也是皇帝出巡的时，百姓就冒险冲到轿前拿闸，甲冤庄亲手登上，直接请求听诉。这伫电视剧《包青天》的剧情中常常出现。包青天因为清廉公正，面对百姓的申冤，总是愿意停落来受理，还百姓一个公道。只要有包青天伫咧，就有人敢大声发出心中的冤屈，因为因知影只要包青天听见，必定会替家己伸张正义。人生上恶过的时刻，往往毋是遭遇外在的苦难，是当你对人展现善意，却换来恶意对待；当你衷心服侍，却得袂到理解。台笔写诗篇109篇，都是安尼的心境。因为安尼，这是一篇处理被误解甲伤害的祈祷诗。台笔伫遮坦白表达家己遭遇受到诽谤甲陷害的时，心中满是痛苦。不过，伊无选择压抑情绪，也是靠家己的手段来报复解决，是甲一切的愤怒、委屈、目屎，透过祈祷带到上帝面前，通好重新得到伊的安慰甲恩赐。这就是用祈祷甲上帝拿轿申冤的信仰功课。伫人袂当伸张正义的时，甲心声诉诸迄位公义，搁垂听祈祷的上帝。这段经文充满激烈的情绪，台笔甚至祈求上帝审判伊的仇敌。安尼的祈祷读起来，减彩互人不安，但是伊却是一个真实的信仰态度。上帝儿女通诚实甲内心深处的情绪交互伊，包括愤怒、怨恨、无助。祈祷毋是一场表演，也毋是假做一切拢好，是爱真诚倾吐心意，因为上帝爱的毋是完美修辞的言辞，是坦诚的心。咱通甲上真实的受气、委屈和目屎向上帝表露，因为伊会当承接，也会当处理。当咱愿意将冤屈、怒火交互上帝，咱就毋免用报复的方式解决问题，因为审判属于伊，互伊按公义来回应，平安才会临到咱。生活中，无一个人通完全避免受误解、伤害，也是诽谤。伫这场仗，可能你辛苦付出，却互人扭曲事实；伫厝内，可能你的好意受误解，做爱管闲仔事；甚至伫教会中，因为观点无同，也可能有人用言语中伤你。这个情景往往互人心痛，甚至冰心失眠。这时，祈祷就亲像是咱的拿轿申冤，只不过咱所拿条的，毋是人的轿，是坐伫宝座顶面迄位慈爱的上帝。默想，伫这个充满纷扰甲张力的世界，我是毋是愿意甲一切情绪甲痛苦带到上帝面前？确信伊会照伊的时间，照伊的方式伸张正义。伫这个充满纷扰甲张力的世界，
我是毋是愿意甲一切情绪甲痛苦带到上帝面前？确实，伊会照伊诶时间，照伊诶方式，伸张公义。咱来祈祷，公义慈爱搁洞察一切的主。当我受误解、受委屈的时，求你帮助我，会当用祈祷甲你拿求伸冤，处在压抑也是报复，奉做名求。阿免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